好的，各位继续收看我们 CTV 游戏实况的马里奥综合运动攻略的躲避球系列。然后这是我这集非常重要哦，这是我们最后一集的躲避球系列 ，Doggy Ball。对，然后我们这次就会把躲避球结束，下次就要来开始进行的是排球。好，继续。好，我们是第二轮，我们对战黄金比较好。太棒了，来吧。呀呼！招牌的库巴斯亚教师，然后我蛮讨厌这个情况，不要动他们，都知道。不过没关系，我哇，躲他躲得真巧，真快。我得说很厉害，对。哎，你怎么能答应自己承认？你要不要脸？我这样没有帮他接到，活该。奇怪了。打球比较耶，打到必须随便，打到谁都好，不要打到我就好。呀呼！哈哈哈！这是什么球？天赋！我还不错，这还是结束，够糟了。居然是大地的充电，你要不要脸？你在搞屁呀、啊！哎、欸，不要！哦、oh, ，shit！ 游戏被打了。干掉马六六，开枪应该用不到技能。炫，干，干，他复活了，是娘炮飞机。先打他。哎，我开枪应该用。赶羚羊嘞，啊，扯开了，现在是我们独立式，不久。呀，快帮我！然后道具给我，快啊！不要踩，绝对不可以给我踩。啊，就是你。炫，干干！哦不不不，我一定要赶快回去，不然我们这就输了。惨了，我一定要赶快回去，不然我们这就输了。算了，我当优秀，不信任我自己。耶、yeah, ，库巴加回来，站呀、啊！啊，算了，不懂，我刚刚先是怎么装出来的？耶、yeah, ，回到库巴加当第一个。哦，大学就大学照办，你们也加掉吧。先下手为强，就要出来做的。耶，马六挂了，这干掉飞机。我投那么幸运，全部到底快要输了吗？你就把时间撑完好了。把时间撑到结束，我们来进。零秒钟还把他杀掉，哈哈，哈耶！我们要赢，太棒了！好，看这次干的还不错，虽然花的时间有点久了。
去啊，我们进入第二场，很多人简单就把对手给干掉，不是吗？我们是很厉害的。对啊，应该讲是，对吧？还有这么大把的优啊，那么好的机会，当然叫不到。哟，哎，哎，不错，来人。在秒杀马里奥，这轮打你进场，要不要脸？是没有接住啊，该死的血，你就觉得那个拉扎得到稍微神经这样子，那就再砍爆你。哦哟，你又打死了。哇哦，发出好爽的哭叫声，再见，继续吧，我们打起来。打这么开心，干什么去啊？不见，有，会不会太球而已？不休息哦，你这该死的禽兽不要。我会优先报警。喂，到底是怎样？要自动。帅。我要接着盖掉他就好了，一击。呀哈，帅啊，晋级，赞！好了，我们要进入第二轮了，太棒了！哦耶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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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嘿耶！哦，好累啊，啊，随便啊，嘿，我好休息，太棒了。哦，黄金目标，哎，可以选，太棒了，太赞，太好了，太棒了，耶！好了，行动比较自生自灭吧，我不会在乎你，这是啥技能？算了。然后我们对战 ，Daisy， 好，刚才是 BG， 然后现在是 Daisy 是吧？我觉得他。这是娘炮一族，哎，东帝国混起来是怎样啊？真是娘炮一族，好随便。啊，千万不要每次这样子跳，我都觉得你是喜欢你，打你，我靠，他居然接住了，居然接住，你太衰了，东帝国接住。别以为是大猩猩就了不起了。嗯，他甩了好难用。干！不要打我！欸，他们居然先下手为强。你这废物兔子！哎 shit！ 好烂。哎，哦耶，游戏，赞啊！谢谢你游戏。哎呀，哦，我先下手游戏。
接住，其实不管打到谁，打到谁都，啊，就是你的东西，你打到。我也有灭小蛋，啊，可恶啊！快点给我 ！Oh shit！ Shit！ 我要打在变小，我会干。抱歉 ，Oh bitch！ 干，只有不要变小。我的肌肉不要长大的时候再给我，不然它很容易死掉。算了，先给我。但是谁在一直在这边耍残？明白？在打他哦，血！就看我们下次打。好了，拜拜。我们的地边那么小，要我打沙小啊？你当我是王八蛋的？不该啊！哎 ！No！No！ 快救我！打英雄有屁呀、啊！你是该死弱智！给我！我干你爹！耶！哦耶！干！还在抢救我？然后我要点道具。哎，来了，许拜托你不要再抢走我的道具，你已经。抢不到独步去，先打你好了。哦，尤其你躲得好啊 ，nice shot。哎，干！我要再拿回去了。不、哦，哎，干，干！居然打死了尤其，就不要脸，你不要脸。对，我怎么变成这样子了 ？Oh shit！哎、欸，该死啊！这世界是什么鸟蛋 ？Oh shit！ 你们都在准备，我看到，现在他们都没地方躲了。三个一起死吧！啊！有史以来最屌的一次就是这次了。欸、你知道吗？刚才连续杀两个，啊、你气死啊！敢打我？欸、不错，说真的，刚才。干！干！哦不，害我这队输了 ，bitch！ 啊呼！但是我居然害我们这队输了，抱歉。然后看来我们知道再多打一场比赛，好，我原本以为每场都可以胜利。我可不想被0-2淘汰，所以这场一定要加油。我感觉大屁。哎、欸，居然欺负那个被烫死的那个西就不要，要不要你？我去，我待会打你妹喽！脑包、啊，搞啥屁呀、啊？丢啊！天下何为小？来，两个一起死。哼，我们好快就把他们杀到快死。哦，惨了！喂，搞屁呀、啊！他小时候打到我。哎，我是怎么死的？算了，当局不要。谁对我这队队员身高太高？喂，这 bug 是不是啊？为什么都没有听到打的声音，那个人就死了？连续两次哎，神 bug！ 哎，干，把我们扔进鸟蛋啊！哦 ，bug！ 我该注意到这个 bug。哎呦，不错哎，他打我，然后捡回去，我先打死他。啊，因为解决这个问题就掉了。而且结果我还没有用到刀子，你活该，去死吧！耶，1-1。好了，我们很快的就解决了这一次，所以我们比赛最后一场奥运，那个积木冠军战。我有发现了一个蛮奇怪的 bug， 就是你打他的旁边居然也会死，不是？这是有史以来我发现了好几个神 bug 之一。嗯。
看好像变强了。猫，蹦，不要一直被烫伤啊！你们是不知道不能玩火是不是啊？小孩子不能玩火，你们不知道。传出来不如把球给我，都没有，你的连你的队友都不肯救，你看你能气给我怎么办？我才我对他那边弄，哎呦，本来不错嘛，先下手为强，八公的库巴是吧？哎，你打到，想去捡球。不该啊，他还是先挂。他就算没有被打到，但是还是先挂，跟我想象的一样。不错，虽然我不搞不懂该发力什么呀，但很稀奇。哎，操你祖宗第八次！傲个屁呀，哥！没事，不要乱叹气。